高雄真够早，欢迎收看今日七月二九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康兴祖。今天是来关心天气，今日透早台南落雷公雨，受西南风影响，今日南部雨水会增高。咱来看云图，气象局是针对南部有发布大雨特报，今日明仔两天伫中部、北湖、金门冒阵雨，也是雷公雨。其他所在是晴云到好天，严格过道卖落西北雨，山区到上大雨。除了落雨，也要设置高温。气象局今日也针对北部和东半部发布高温的警示。大台北和桃园有的所在高温会升高到38度，东南部也有机会会透回小风。中南部因为落雨，高温有小可较低淡薄啊，严格嘛是有33度至36度。地球暖化致使真侪国家拢在做大水。专家是表示讲，这是因为地球暖化了后，空气内底的含水量变多，才造成大水雨落不利。大水进个急，水位用要淹过大南金甲头，而且孟加拉南部落暴雨，边境一个罗兴亚的民谣，被大水淹去。大雨致使边坎土石流，当地官员指出，目前已经确定六人罹难，真侪人受伤，其中两个囡仔活呆。缅甸东南部一间受到新冠患者病院同款被大水淹去，医护人员撩水，斗阵将病床捐去临时避难所。这场雨为顶一周末开始落，造成真侪所在淹大水。即马国内拄着军事政变，佮加上疫情拖个真紧，大水灾情恐惊予佮较侪人无家可归。İşyeri aynı zamanda araç toplam 85 milyonluk bir sadece buraya yönelik。土耳其北部瓦俄亥小镇进前因为大水和淹水，雨水带土沙灌入街路，450人紧急撤离。当地官员去灾区视察，街路出现一只流浪狗专程对官员行。另外，在欧洲，自德国了后，意大利北部科莫省也有暴雨，当地出现以前毋捌看到的水灾。瓦河边的小镇淹水情形正严重，同时搁落冰甲，数百台车拢害去，好在在目前无造成人员伤亡。Due to the global warming, the moisture holding capacity of the atmosphere has increased in recent years.全球各地在同一时间出现极端落雨，在印度西部的马哈拉斯特拉邦也引起大水和土石流，死亡人数149人，23万人被迫疏散。专家指出，因为全球暖化，致使极端天气出现频率增加，各国政府要加速改革来减缓极端气候继续恶化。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今日国际上一个今日的爆炸重点，甲乡亲咱做伙来看。先看中国时报，前五月份开始，台北市因为疫情的关系，大路车有变较少，伫大路驾车的人毛变侪。台北市的交通大队就讲，5月15至7月20日，超速的罚单有开出97,115张，这是比去年同期加出29,000多张。有民众伫限速80公里的路段驶到176公里，实在有够狠。来看日合报。全国各县市拢在欠疫风声，唔呐，双北在抢中央，连民进党执政的县市嘛正火大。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讲，因为即马医药要注疫风声的人数真正有真多，所以注射速度有变较紧啦，造成一寡县市强要注甲无货啊。昨日送到有约58万张 A 级疫风声，会量早完成检验，按算8月初4会送到地方。来看自由时报，台北市立动物园受疫情的影响，从5月15日到今拢无开，因为防疫警戒即马降到二级，关77天了后，动物园按算8月初2要重新开放。昨昏开放预约已经有超过2000人伫网络登记，啊，那猫空缆车也搁有小孤单的冰箱乐园，嘛按算8月份要开始恢复营运。咱过来，昨昏有新增加18个本土病例，阁有2个大病入境案例，并无死亡案例。啊，那指挥中心是宣布讲，已经做过头一道莫德纳疫苗下民众，即马嘛会使去登记第二档啊。嘛提醒讲，目前咱国内是也未开放疫苗下会使人来做。国内新冠疫情自被增加18例本土病例，新北市8例上侪，台北市6例，桃园市3例，甲高雄市11例。另外，伫个确诊个案当中，无增加死亡个案。不管是从医疗面来看，或是在整个病例的一个集中的情况看起来，都比较掌握的范围之内。那整体当然从这趋势看起来，当然趋势都是往是可控的方向。
指挥中心表示，光辉疫苗预约平台重新开放了，已经有867,000+人上网络完成一贯登记。除了增加高端疫苗后面上选择，也将会开放第一期做莫德纳疫苗人第二期一贯登记。目前还未开放民众做两期无同款牌子疫苗。昨天下午开始开放，那大家可以来登记。好，那主要是1到3类跟孕妇可以间隔4周打第二剂，那其余的有打过第一剂接种 COVID-19 的疫苗，那需间隔10到12周。但是中表示，真侪人对疫苗预约平台有真侪疑问，比如为如何修改疫苗选项一期，或者是取消预约登记。确实是伫个疫苗登记开放阶段，随时用上网了解。若是符合这一摆用预约，而且收到简讯，阿无预约的人，系统会伫个一到中到12点开放修改。符合这一摆用预约收到简讯，也完成预约的人，系统会伫8月7日报告点开放修改。另外 ，BNT 疫苗什么时阵用？坑爹一贯定期平台的，但是中强调，单进会时间影响压对开放民众有效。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诊病例已经超过1亿9000万例，死亡人数超过419万人。咱来看详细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20例，目前咱台湾加强15619例。中国的病例有92000多例，香港超过11000例，在日本是超过89万例。目前在全世界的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和巴西。美国已经超过3500万例，印度是超过3100万例，巴西超过1900万例。欧洲的国家在英国超过579万例，法国是超过611万例。东京奥运当日比，不过因为疫情的关系，并无开放外国游客，比赛嘛无开放观众。东京的观光景点零零清清，东京都的疫情嘛也伫滚加。伫昨昏200确定病例超过3000例，那奥运的相关人员甲选手嘛伫套团出有人确诊，也毋过日本政府嘛是坚持讲奥运一定会办甲煞。东京有名的观光景点浅草寺的人潮无改济，受到疫情影响，日本东京奥运不准外国观众入境，伫个东京的比赛嘛不准观众入场去看，好唔忙观光人潮的景点业者心里是零零清清。まあもちろん半分以下ですよね。下手したら 10% かもしれないし、ほぼ初めの期待値はないに等しいと思います。でちょっとマシになったかなと思ったらまた緊急事態宣言で落ちると。当今疫情继续拖，连续27、28确诊人数拢创下疫情的新冠纪录。当国每一天的体检嘛，拢有相关人员陆续确诊。虽然安尼，日本首相菅义伟有关无想要停止奥运，只是搁一摆强调，七民众伫厝看比赛。車の制限だとか、テレワーク、そしてまさに皆さんのおかげさまによりまして、人流も減ってますし、そこはありません。庆应大学的经济学教授白井造由里认为，在疫情内底办奥运，有增加一寡另外的经济活动，比取消奥运佫较好。只是民众质疑，是因为办奥运才让东京疫情拖这么紧。不过东京地书小池百合子认为，疫情拖开重点是外出人潮，真侪是少年人，唔忙会当加速对少年族群注疫苗。即马东京以外，首都圈城市、千叶、新内川佮基隆，技术因为上下班佮人潮的流动，确诊的个案嘛在增加。如果会伫个最近向中央申请佮一摆紧急经济状态，恭喜新闻，但是同朋友。今日国际上还佮有甚物大代志？佮乡亲咱做回来看世界。美国总统拜登是表示讲，俄罗斯佮中国对美国的国家安全威胁是愈来愈大，嘛讲到即马有愈来愈侪网络的攻击。若是继续安尼，有可能会对网络战争演变作正港的战争。来关心欧洲联盟，昨昏加入美国、澳洲、加日本、徛因这边，呼吁中国较配合的，和世界卫生组织来进行第二阶段疫情源头调查。不过中国驻欧盟的大使是批评讲，这些拢是政治操作。来关心英国 A G 的药厂是表示讲，根据因的研究是发现讲，注头一档预防下会产生血管塌血路这款风险，即副作用伫咧注第二档的时，即风险并无较悬，颠倒会变较低。镜头转来，咱国内咱来关心预防下的登记平台，目前又搁开放会使登记。咱总统蔡英文嘛表示讲，伊已经登记好势啊，伊是经高端预防下。那副总统赖清德是表示，伊要等另外一支国产的预防下，等哪一支预防下？
根据疫情指挥中心的统计，到昨下晡一点，有意愿住高端的民众超过5,000,000人。昨天呢，我也在网络上完成意愿登记，选择接种国产疫苗。疫苗预约登记平台自下晡两点重新开放，搁增加国产高端疫苗选项。总统蔡英文也伫面册铺文，已经上网络完成疫苗注射意愿登记，搁选择高端疫苗，等候预约通知。强调安全、有效、合法、符合科学标准的疫苗，才会提供给大家来做。另外，副总统罗清德表示支持国产疫苗，但然啊 ，EUA 审查通过会倾向成做。我们非常谢谢赖副总统以及众多国人的支持与鼓励。那我们现在呢，也是就静候EUA 的审查结果。高端也对总统选择表示感谢。目前疫苗在初期生产当中，上近八月量产上市，只是什么时阵？影子指挥中心表示，按少数风险检验了后，才会进行排程，相信要先等八月。总统登记高端也比较一般民众开放时，搁有药来做。但是，总强调未因为政府总统选择国产疫苗，就加速审查开放。记者综合报道。感谢咱做伙来关心咱国内的本土病例数。昨昏咱的本土病例有新增加18例。目前，咱台湾的本土病例计共14,306例。咱来看伫各县市的分布。目前，伫咱台湾的病例数超过4,000例，县市新北市是有6,776例，台北市有4,788例，超过200例以上的县市，伫桃园是781例，苗栗549例，嘉南313例，彰化有272例，台中有206例。昨昏并无新增加死亡的个案。目前，咱台湾的本土病例加上境外病例，计共15,619例。本土病例部分是占14,306例。这个统计是疾管署早起上新的数字。新北市伫昨昏是新增加8例，台北市有新增加6例。另外，台北市有某一间长照中心发生群聚感染，目前已经送病院治疗其他人已经送去防疫旅馆隔离。台北市自备增加6人确诊，其中3人感染源确诊，另外3人疫调当中。不过，树林一间长照机构自备爆发群聚感染，有36位住民甲20位工作人员，除了一位高龄住民以外，其他全部拢已经伫5、6位做疫苗。不过，只有一位高龄住民因为发烧者症状确诊，在医隔离自持确诊。社会局紧急处置，除了通知所有住民家属全面采检，阁疫调控制。自备披下检验结果出来。有3位住民加2个工作人员确诊，送病院治疗，其他阴性的人分别送台北市立联合病院，或者是防疫旅馆来隔离。我们陆陆续续在进行清空，那清空完之后，必要的禁制之后，也会进行全部的清消。台北市也公布2位确诊者的行踪，15691例，伫18:05至19:00透早3点，捌去过中山区秀山街德利庄酒店。15702例是伫13:02至14:01，伫艋舺区昆明街后头泡泡街哦。19:12捌去过中山区林森北路的台北燕山邮局。另外，新北市自备是增加8个确诊，即场传染2个人，加互传染4个人，另外2个人多拢是因为捌甲确诊的台北朋友接触。我们这8例全部都是居隔的个案，所以也就是说，在新增的确诊数的部分，我们是没有。另外，新北市公布2个邦桥确诊者的行踪，15713和15721，拢去过沃郡邦桥相识店。另外，中央开放第4轮做疫苗，刷团做疫苗无够，新北市疫苗7月底就会做完，所以8月7日到7日暂停。台北市部分8月7日进行做是无问题，不过8月7日到7日要看中央发布的进度才能确诊。新北市拢希望中央赶紧发疫苗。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桃园的特殊交友案件，昨昏阁新增加3例，相关的病例目前计共有39例。那伫高雄，昨昏有新增加1例，可能是和大作伙的朋友去划到的。那源头这个朋友到底是去予谁划到的？即马还阁咧追查。工作人员甲确诊者提过所在消毒，桃园里底新增加3例本土病例，是特殊交友界的延伸案例。3个人拢伫特殊隔离甲扩大包列期间确诊，总计接种案已经有39例。特殊交友圈的36个人的衍生范围，哦，这个图有点密密麻麻哈。这36个本来是看似没有关联的个案，啊，其实都有关联啦哈。
那这是一个衍生的三个确诊的个案。关系到顶面真侪涉地，全部是特殊交友界互相小话相关延伸案例。桃园市推出社交较外游的人关怀计划，希望有风险的人应家己去做快速检查，也是到卫生所检查。市府的卫生所还有一些医院哈，会主动给予关怀支持，会主动打电话给你。如果我们有这样的建议的话，那你请要配合我们安排采检。高雄也曾经跟因为聚会见面，而为着案例15705跟一百五案号的大斗阵的人，这40多岁男性在二日出现症状了后，立即到病院检查确诊，调查发现，该大斗阵的人7月中开始不能拜假，对北部来的朋友聚会见面，疑似因此去为着。7月21号同住接触者，他自述有出现可能有一些腹泻的状况。但是很快就没事了。就 CT 值来讲的话，还有相关的活动史，我们研判这位15725是被他的同住者所感染的。确诊案例跟大斗阵人接触史似乎也伫咧调查，也不都确定两摆朋友互相见面的名单跟人数。另外，这案是不是跟北部聚会互相小话有关联，也等待市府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对，昨开始台北市的高级警官会使去注意风沙。暗个已经指挥中心第27日时就发公文，予地方政府建议国中、高中的老师先办车注射。台北市副市长是表示讲，上注这毋是问题，问题是即马预防射根本无够。医生门诊看见民众的身体状况，台北市国中教职人员二月开始会使伫花圃注射针注疫苗。老师表示，休假期间较少接触学生，不过也是有需要去学校处理行政事务，接触到同事，即马较早注是较安心。就教师兼行政，所以都还是会上班。是其实离开学还有一个月，其实陆续都也要有学生回去整理东西啊，或是备课方面要处理，所以越早打越安心。台北市副市长蔡炳坤讲，台北市有78间国中，7383个国中教职人员，早时8点到10点已经住1500人左右。对二七指挥中心讲，国中、高中的老师现阶段敢那注册，还未开始住，建议还未开始住的要暂停。蔡炳坤讲，这根本的问题是疫苗不够，不只是说，今天关于这个国高中的老师的疫苗不足。连预约系统的疫苗都不足了，教育部还没有疫苗给各县市，可是各县市可以在这个礼拜来接种，其实每一个县市都很用心。台北市卫生局表示，即马是先用库存的疫苗来给家的老师住，未来新的疫苗拨落来，会阁再给其他的民众来住。蔡炳坤讲，台北市的学校是托儿机构、幼儿园、国小、国中、高中照牌来住疫苗，高中的教职人员自高开始就会使来住疫苗啊。记者郭碧坤正派文台北报道。新闻消息来关心，目前咱的防疫警戒已经降到2级，人较侪啊。百货公司嘛表示讲，有一挂人客差不多已经回来1-2成。出入新北一间百货公司门口就有防疫门，会晓自动放体温，搁替人客规身躯消毒。入来了后，搁有高水智慧型高科技的机器人，顶头喷甲离子水，空中杀菌，下底用紫外线消毒，等到人搁会闪开，24小时规栋消毒。会觉得比较安心啦。比如说进门的一些感应的消毒啊，其实也会让消费者比较放心这样子。虽然降2级，不过上百百货公司拢无开放房内底食，继续提供线顶预约，予人客包顿去。我们观察到是降2级之后了，人潮已经有陆续回流，包括像影城啊，以及在整个馆内的消费来说，都要有提升2到3成。百货降级也变业绩，中南部百货公司除了照中央美食街就爱采购帮人流控管等等的防疫措施，应用父亲节甲情人节也设优惠方案，希望人客安心啊消费。我们馆内的人潮开始有一些回温的现象产生，提供的模型隔板，并且搭配梅花座以及用餐人数的控制，去确保民众1.5公尺的一个用餐的距离。南部也有百货公司趁降级设迪士尼特别商店，希望兼顾防疫也吸人客，刺激消费。记者阿敏金林学凯台北报道。当年的旧历7月10日是客家族群重要的祭典——宜宾节。今年受疫情影响，虽讲会照常举行，也毋过会分流规模，卖救济，卖增加山顶的转播。
一年一摆的移民节是客家族群上重要的祭典之一，但年拢有来自全台庙师上千的信众，登来到新竹县移民庙参加。今年受疫情影响，主办单位宣布会依照中央规定配合防疫措施来举行。一方面，全台湾的乡亲回娘家，我们会分做几天来做分流，来回来祭拜，而且因为游览车，要坐梅花座，那我相信大家都会遵守这个规矩啦。移民节当日原本来提供汤圆甲平安点心，即届也决定取消身体比赛部分，虽然予连庄家己决定，不过规模嘛比过去减真多。到8月9号有进一步开放，还是又收回来，又3级还是4级？哦，这种情况我们会视情况依照法令来办理。另外，新竹城隍庙6月都已经宣布，考量到参加人数，今年的城隍出巡以及相关法会全部取消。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天气报道在提醒乡亲，气象局有针对南部发布大雨特报。那其他所在伫今仔日是侪云到好天，过道会落西北雨。另外，气象局毛针对北部甲东半部发布高温的警示。大台北甲桃园今仔日的高温有机会会呛到38度。再来，咱做伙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7度。上管有36度，中部的温度上低是26度，上管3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6度，上管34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6度，上管33度，外岛是27度至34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祖，祝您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